随着香港迪士尼乐园庆祝15周年，奇妙梦想城堡亦都已经登场。奇妙梦想城堡舞台在今个夏天会呈现全新户外音乐派对迪士尼寻梦奇缘。香港迪士尼乐园表示，舞台汇演长约20分钟，暂定每日表演4至5场。迪士尼寻梦奇缘整个户外音乐派对一共分为6幕，既有全新原创主题曲 Follow Your Dreams， 而耳熟能详的主题曲亦都会注入不同的曲风，由歌手现场演唱。全新城堡的护城河设有喷泉特效，因应每个迪士尼朋友追梦故事高潮起伏，水花亦都会随着音乐节奏等等而舞动。城堡舞台更加备有大型升降台，而道具制作团队亦都加入了多款超大型道具，好像是风筝、泡泡气球以及是大型人偶等等。